个日头暗淡的好天时，六对热情的日头啊，打造咗康庄来人家对400公里外沿途而来的顾客传茶。六对因为历史事件变得当出名，故所也变做客家吃落的代名词哦。今晡日，俺就先来满足屏东女仆的乡情的味啦。大家好，客家天师台顾客送菜。我来呀，东片嘅沙琪发动中心，我做好势嚟抢大家色咯，将来本来抢哦，唔好唔记得咯。好，太静好，生意好冇？大家好，客家天师台顾客送菜。我来呀，东片区嘅沙琪发动中心，我做好势嚟抢大家色，将来捧场哦。女仆的传统市场都行嘅苏婆白梅啊，喊到太马身上。阿姐，数二无数称啦，看台上这位宣传顾客传茶来咧。不过我唔记得咯，按健美嘅重要任务，要看看啊，女仆嘅有乜嘅特殊嘅色彩。你好，来到女仆很欢喜哦。哎呀，呢片有当好吃的东西，系咩？最出名的东西，非常出名的东西。诺丽果，这边的名产就是诺丽果。女仆神圣诺丽果，内部很有名的可可，这边最有名的就是可可，赞。诺丽果、可可，还有也到了客家人完全冇办法联想到乡下的东西。阿姐，爱看一摆是读到太难题嘞。唔是讲啦，顾客传茶先开张张讲啦。很欢迎大家来到女仆乡嘅东片沙琪发动中心。今日客家电视台顾客送出来出嘅顾客任务诶，就唔係骗人，就係很帥氣嘅又高大嘅威廉師傅分享嘅，大家歡迎。哎，威廉師傅，你好，歡迎你。威廉師傅有當豐富嘅四川料理經驗，任何嘅食材都也熟悉，都做得變化出好食嘅料理喲。你今日來到哪位嗎？你知道這裡是哪裡嗎？屏東內埔。哎，吵！哎，給你哋呀，內埔呢片啊，有乜嘅好嘅東西做得做出嘅？不太知道哎。哎呦，不太知道哦。怕我老人講，就係諾麗果啦，可可。也係上前人嚟講嘅哦，大家當熱情嘅推薦啦，吼，都介紹講呢兩種東西哦。內埔嘅特產，對，其實你有看過諾麗果嗎？有看過，但是沒有用過。哈哈，俺沒冇看過，給唔怕，我就來去看看，我來去找找看。OK， 好，找到就來交給你哦。好，威廉師傅，那你好好想菜單，好想看到做乜嘅，那我就去請食材了。好。Go！ 來到綠隊，冇做看那些滿奶度嘅檳榔樹，雲南女僕嘅以一種檳榔樹為主，近年來天天嚟發展其他嘅農業形態。就像前嘅情報話，使用名嘅上一代以一種檳榔樹為生，後面將開始種諾麗果，也都係很讓人嘅故事呢。啲鄉親講啊呀，諾麗果這啲片哦，來請看呐。嘅唔掂嘛，哎呦！嘅鄉親講嘅，喲，哎呦，打到我痛呢！你看人家諾麗果就安尼哦，冇媽咪頭啊，我嚟吃看呐。哦，中午的事咯，也係無患子，嘿。哈？哎呦，哎呦！哎呀。啊，你講啲乜嘅？木榔子，就無患子哦。啊，太公，你唔做個，但係唔係饲太公誒。嘿呐。哎呦，飼太公 ，no， 歡迎，嘿呀，阿仙。嘿呀，阿仙呐，客家電視台顧客送菜。跟你講呀。你講講去到有乜嘅？木榔子，我啲有木榔子，唔講啊，唔是看過誒。有啊，一下
做的哪里做动作嘅洗身呐、洗面呐、洗头环保的有机的产品，对，洗澡的用品嘛，吼，清洁用品。跟用要按器官哦，那上到安呢，迄人家没有中哦。有，人家所有看到也按太片咯，如迄木狼子的演呢。啊，跟诺丽果的那喏。有另外一片。有另外一片哦。係啊。好啊，跟我等下去看看。好啊，等下我哋都可以行對嘅。好，行，要一邊行一邊講哈。阿仙既然老木攏是當做係諾麗果啦，也真係去查得到咧。韓國木攏是啊，但常做得拿來洗東西哦，絕對做唔得食。韓白都會養我呀，記得聽說做唔得凊彩飲來食咯。來，一路。呀，就諾麗果。係啦，上個都安尼顯咧。上就安尼顯咧，亦都上喺樹方啊，結得安尼，像安尼也都做得雜嘅嚇。一hand太長。哦，一hand太長，做唔得，咁樣看咯。像安尼拍嘅。哦，翻拍燒嘅就會變拍安尼嚇，像安尼也是的。係。哦，佢一開始也係佢發嘅。發係啦。很正哦。要先拍發嘅。我差唔多早上頭打咗4點到5點嘅時間，放喺落嚟，或者以嗦粉。哦，咁安尼上到過來就沖，慢慢嚟沖安尼。係。哦，慢慢嚟都沖安尼。哦，再過來就安尼哦。都熟。都熟。三層嘢。哦，安尼是三層嘢生長期啦，係啊。哦，咁安尼就摘得咧。摘得咧。咁按樣嚟摘件哦。係。摘嘅時間都用安尼食指。食指。係，都要裹住。係。都用力，好，都摘個強力。跟起太高。那個太師傅啊，威廉師傅啊，佢講啊，叫我拿諾麗果轉去來做菜。做菜。跟我做得摘幾條要轉去冇？冇問題。冇問題啊。剛剛你來摘。開始來摘了。哦，做晒了。其他講講，諾麗果原產地係喺東南亞，也分布嘅地點喺印度、太平洋島嶼，前沿做得到在海地度。主要嘅產地係喺夏威夷，還有天堂之約嘅美名。其他講嘅阿公係靠種檳榔起家，唔過檳榔稍微影響人體嘅康健，老水土保持。禮拜當都會機會，會見到諾麗果結了一台演員。唔過話唔知一個諾麗果寫起來嘅美食係樣嘅呢？有一粒。哦，係啊。摘個佢有興趣嘅嗬。係啊。也有係熟嘅。有冇？我摘嘅冇孔樣呢。冇孔樣，也係樹當紅熟嘅跌下來嘅。哦，也係熟嘅，也做得，也咩做得適合哦。唔多適合。你看，安尼一比就有差了。安尼摘落嚟摘安尼熟嘅。要當中那個白玉呢，那種琉璃燒出來的。也見佢發酵，嗰時候唔皮米是皮。哦。佢熟嘅味嗬。係啊，佢熟嘅味呢，從人嘅羊奶啊嘛嘅呢。我哋可以打開嚟試一試看，體會一下。體會一下，可以體會味道。哦，好熟呢。係啊。哎呦，按多水，哦，給底部按多次啊。哦，因為它是多聚果嘛。你看，像葉都可以試一試。個米絲是菜哦。佢熟嘅味。強哦。又真嘅，哎呦，一全部夾汁係。也識得啦。識得係，識看咯。識看啦。體會一下諾麗果嘅黏味。我以為你都食那東西。冇啊，用咁深哦。冇啊，這個種嘅啊，唔最冇先去試驗看哦，到底乜嘅味啊？咱可以同人講。你看，咱台灣嘅農夫啊，吼，也得大哥是才有懂偉大呢。這個一定啊，做神農氏啊。係啊。嘗百草。七八夫婦哈，微辣的感覺。我猜我做主持人就好誒，我唔是山東。阿妹愛，阿姐唔係勇敢哦。其實諾麗果發酵過後啊，嘅面試就老紅牙樣呢嘅面試腔樣啊，一般人都難接受呢。不過也用時嘅故事會產生一種按照小老年酵素含量高大嘅黃梨嘅白寶皮，對人體細胞嘅發化修復有當大嘅幫助。阿賢啊，要拿諾麗果轉去啦，希望威廉師傅做得好好料理佢哦。來咧，威廉師傅，你看
力果，嘿呀，内部呀，清特别的哦，都懂有种哦。不过啊，给啊，其他果哦，给种的哦，一定好的，贵孬的哦，非常好的一个诺丽果。这个你没看过哈？有看过，但是没有用过。哦，没有用过。对。跟你今比你要用诺丽果做嘛？该菜呢？今天就拿这个诺丽果来做那个红酒炖诺丽果牛肉。哈？红酒炖诺丽牛肉。味道简单诺丽果嘅美食啊，味道师傅写的口味较重嘅红酒牛肉，另外含搭配一定会口味较甜嘅太葱头、银杏、老马铃薯，还有西式料理当家用到嘅一定会香料。相信啊，也听说会变做一项当好食嘅料理哦。威廉师傅，这今边呢还有另一个主角嘅牛肉呢。牛肉要牛把牛肉要怎么处理？牛肉的话，我们等一下先把它切块，然后然后用红酒先腌一下。好，跟来做牛肉，我来切呀洋葱哈。好。跟呀要用来切，也是切丁吗？切丁。好，没问题。切呀啊，切开，还我煮啱晓得。来，那我们在处理这个牛腩呢，我们先把它切成1公分的一个大小，然后呢，我们等一下就用那个红酒来稍微给它腌一下。用红酒啊哈。对。像客家人啊吼，可能较要用到的用米酒啦吼，绍兴酒啦。不过西式的料理底部哦，就较要用到红酒啦吼，用那种白酒啦，不较多啦。做西餐的那个红酒呢，其实都不用太贵的一些红酒，就是其实最一般便宜的红酒的话就可以了。因为其实我们只是想要摄取到它的一个红酒里面有专有的一个东西叫做单宁。就是它的酸，酸可以让这个肉就是软化。对。哦，阿弟。我们在等这个腌牛肉的过程当中呢，我们先来炒蔬菜。哦，你啊所有的啊要切好的，要抢出来啊哈，全部用它，然后一炒一下，炒香，先让它爆香哈。对。把它香味炒出来。我们要把锅子烧到就是稍微有点冒烟。哦，要到冒烟哦。对。然后我们先放入可以炒的洋葱，给洋葱先拿来边来炒，边炒，炒呀就动香呢，一下给香气啊就出来，这个很容易一下炒一炒就很香，非常的香。好，炒到就是有点上色金黄色以后呢，我们就可以下红萝卜。红萝卜。洋葱跟红萝卜已经炒到就非常的上色的味道也非常的香，我们就可以先把它放到炖锅里面去。对，这等一下就是要炖煮的。对，炖煮的，然后继续热锅。要两方用吗？对，我要分批炒。要分开炒。对，再来放西芹。卷菜。我们一样，西芹把它稍微炒到上色。然后先煸锅啦，哈。对。这种安尼吼，客家亲好嘅做个嘛大锅菜用啊，那个菜都老。我们在等它上色的过程当中，我们可以先把月桂叶先放过来，放个大概。现在就可以放了。我们因为等一下我们等一下就直接要炖了。哦。葱啊，可以安尼炒啊。好，我们再放马铃薯。然后土豆放落去。我们等一下呢，炒完了这个蔬菜的这个锅子，我们利用它原本已经吸收一些蔬菜的味道，我们再加油，然后我们就开始煎牛肉。各位可以看到，就是我的马铃薯，炒到就是有一点金黄色，对，炒到差不多这样金黄的颜色就可以，可以闻一下，非常的香。我不用靠近哦，皮呀就皮得到哎，很香。一样继续热锅，好，我们接下来我们要准备煎牛肉。哒啦，眼睛边沿牛肉，然后先煎啊。其实在切的过程当中，其实你可以直接就是把它拔掉，或者是直接压一下。他刚发生了什么事？好，就这样压一下。刚你它就整个就是化骨绵掌，哇！对，然后就稍微再把它拔开。眼睛边沿牛肉，然后先煎啊。
因为红酒它属于有水分，所以它下锅的时候一定会喷。所以你们在下锅的时候呢，一样牛肉不能放太多。做唔得，牛肉。如果一下子放太多的话，它锅子温度很快就下降，那牛肉没办法先上色。哦，一样啦哈，要让它平均可以受热啦。你比较喜欢用筷子哈？哦，这样比较容易好，对，可以夹那个肉类呀什么，让它们比较好受热。非常的香哈。非常。我们可以直接加一些高汤。哦，高汤差不多迄个度，跟还有嘛个哦，红酒，铁花给唔捞，不够，这么多，那我们等一下会不会每个人都醉醺醺啊？不会，因为炖煮过后的那个红酒的涩味、单宁酸都已经去掉了。其实诺丽果呢也可以直接丢下去，但是为了我想要再追求一下它的一个味道，诺丽果下去煎一下。哦，这就没看过喽。诺丽果先拿来剪膏啊，吼，哎呦，做得好起来哟。看看有没有无香香的米丝嘛，过油的哈，过一些油，就可以把我们诺丽果煮够了，冰下去。今日煮几久呢？大概这种锅的大小，大概可能差不多需要半个小时至40分钟。半个小时，哈，按久哦。因为这样的话，它的整个味道才会整个做一个融合，然后牛肉才会软化。哎，这个炖牛肉哈，它已经滚了。哦，滚了，滚了就做在吃了嘛，就可以吃了嘛。还不行，还要再加一个香料，这个是新鲜的百里香。新鲜百里香，大概这样1把就可以了。哦，差不多1把。威廉师傅，给你家很多做嘛该啊？我要做一个奶油面糊，半碗的奶油，那你就可能其实大概1/3的面粉就可以了。好，大概要看到怎么样一个程度？冒泡是吗？其实冒泡就是已经差不多了。我们先把肉捞出来。为什么要这样呢？因为我要寿司就是加那个面糊，所以我的料不能太多。料不能在里面啊。对。好，我们把面糊倒下去。主持人先帮我切一些巴西里碎，好不好？哦。好，切碎。切碎。哦，按斗哦哈。要巴西里的好狗黑装饰用嘿哦。对，我们到最后其实我们可以加一点牛奶。哦，加一点牛奶哦。去润滑它的口感。好，稍微给它热一下，其实不用到滚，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寿司淋到牛肉上面。报告，大会报告，按年用班。还要再一点。来，我来就好了。我失败了。这是机器吧？跟你做西式的料理较多嘿哦，做西餐比较多哈。好，接下来直接撒在上面。龟脑哦，有讲哦，龟脑哦，看到哦，含姜哦，龟姜哦。好，这样子就完成了。你完成嘞？哦，做唔得，威廉师傅，来，拿一碗，拿一碗。库克松菜，来哟，乡亲啊，拿个碗啊，快点拿点来呀！好了，很浓郁哈，又香，又好吃。但是好像有时都有诺丽果的咪嘛，有一点点，有一点，对不对？它那整个融合的很恰当。哎，大家说到讲滚，以前都唔记得本地诺丽果嘅米丝嘅呢。看到阿贤老威廉师傅总算冇本乡亲神忙啦。再过来复习一摆哟。先捞切好嘅牛肉块浸到红酒底杯，睇有10分钟。各位捞香菜切蛋，各位用萝卜炒到半生熟。再过捞牛肉萝卜，记得要煎一下就好哦，希望牛肉唔老脱咯。各位老诺丽果韩国使用嘅材料，都到红酒肚烘，向下炖煮大约半点钟。希望今前各淋地位做好嘅酱汁就完成嘞。接下来威廉师傅要为大家带来乜嘅好料嘅呢？给牛肉色体嘞，按好色，龟脑的牛肉色体嘞，就安尼哦。
no， 还有哦，还有哦，给我什么干了？我们要来把诺丽果做成沙拉酱，然后搭配沙拉吃。呀，太家切推某色高的哟，诺丽果这得做果酱嘿哦。对。哦呀，催眠了，太家讲一下。诺丽果蜂蜜酱，然后配生菜沙拉。一项蔬果沙拉放诺丽酱，重点都也是诺丽果、老红桃，还有强菱果。蔬果沙拉的内容有生的无花果、大片水梨、生菜，还有些토마토叶豆。看起来啊，就像是一项当养生、当康健的前菜沙拉。到底诺丽酱怎样来做呢？然后我们在做这个诺丽果酱呢，它是有所谓一个比例在。那基本上呢，就是诺丽果，然后青苹果，然后还有水，然后用这个3个元素，然后下去煮，然后那个比例大概就是1比1。那现在这个诺丽果削皮还有什么要做？我们接下来我要切那个青苹果，直接削皮。哎呦，师傅就会师傅，你看用刀诶，这叫削皮，含夹哦。这个都是最基本。哎呀，最基本的啦哈。好，在切的这个过程中，除了削皮以外，中间的那个籽，跟那个芯部分也要把它去掉。哦，跟某一支哦。跟水梨呢？水梨没有洗过，也要削皮。水梨也要削皮。好，来，这个我可以先帮你处理。要沙拉懂好色哦，又按到抢菜，又按到水果，好期待哦。那接下来我们直接先处理生菜最外面的那一层就是不要，因为它一定会比较老。那其实，在切的过程当中，其实你可以直接就是把它拔掉，或者是直接压一下。他刚发生了什么事？就这样压一下，康你它就整个就是化骨绵掌。哇！对，然后就稍微再把它拔开。这是小 paper， 你一定要再好好的教大家一下。所以这个要抢吹、上吹做得安尼做，可以稍微压一下。那高丽菜做得吗？高丽菜太硬了，压不起来。哦，我这样子要切的时候比较好切。哦，是哦。直接把它切丝。哇哦！原来威廉师傅是左撇子，我现在才发现，是吗？对，左撇子。接下来处理紫高丽，那基本上紫高丽这个中间的芯是不能用。哦，给芯就冇一记。所以你刚刚不是问我说高丽菜可以吗？你看我怎么压，我压不动。光有这个就没办法。因为我们会就是这个整个沙拉的一个颜色的比例，我们大概先取这样子就好了。差不多1/4啦哈。然后一样把它切成丝。懂好看你切东西，切断你讲哦，看起来就增加食欲，就懂好看又懂好吃。沙拉最主要就是它要冰，要冰以后呢，所以它的叶子才会变脆，吃起来才会爽口，好，接下来呢，处理一个食材就是小番茄。小番茄要切吗？对，那这个时候教大家一个一次切很多小番茄的一个方法。哎呦，小 paper， 大家注意喽，来看哦。哎呦，会完成哦。好，我们来看看，哇，切得好漂亮呢。要切吗？对，那这个时候教大家一个一次切很多小番茄的一个方法。哎呦，小 paper， 大家注意喽，来看哦。好，我准备嘛，干了要准备就是相同大小的一个盘子盘子稍微有点深度，好，然后把它直接盖过去。好，等下这样盖过去，然后呢，你的刀子呢就直接从这边过去。哦，对半剖，对半剖。来，我请一位乡亲上来示范一下。哎呦，吃科那么，来，我们来试试看啊！来，我们来试试看。失败，稍微磨一下刀。把刀磨利一点，会害怕吗？不要害怕，不要紧张，我们不要害羞。香嘛该姓徐，也是双人徐起手机。好，来，唔怕，来吃康纳，就安尼拿的。右撇子嘛。左撇子。哎呦，左撇子。聪明。啊，那你们俩站一起，对，就直接
稍微平压进去以后，然后就这样直接，你刀子要拿直的，然后直接这样推拉。你那边帮他助一臂之力好了啦。哎，对，不是这样，哦，哎，就这样慢慢的，对，加油！哎呦，会完成喽。好，我们来看看，1、2，很不错吗？不错，还不错。我们来看看。我们让来宾自己把它拌开。好。来，1、2、3。哇，哎，切得好漂亮呢。很烫吼。来，安尼不用勾了，就看得到哎。好，直接就可以切对半了。哇，成功哎！大树，谢谢。这个是9层塔。浅炒，要浅炒用的喏。对，我们要跟小番茄拌在一起，增加它的风味。给很多切碎碎嘛，要切碎吗？稍微切一下。压来，我来切。好。好吧，威廉师傅又觉得我太慢，切太碎了。我只是叫你切一下，我没叫你切那么多下。OK。都送量啊。这个徒弟可能稍微领悟力有点差哦。是，没关系，你15年是吧？我就30年。是。好，小番茄，9层塔在上面以后，淋一些橄榄油、胡椒 ，OK， 然后加一点盐巴，一些氧。然后我们这个烤箱呢，是就要把它设定在110度。这样你烤差不多几久的呢？应该是差不多烤15分钟吧。好，如果以后关火，来借我一下。好，把它倒进来。倒进来以后呢，加蜂蜜。哦，你下底部就个粉筒都要加入去嘿。对。我加几多的呢？大概差不多2匙。哦，2汤匙。2匙嘅粉筒。先2匙。尝，就是稍微尝一下味道。好，如果觉得够的话再加哈。好，可以了。因为呢，它那个肉栗果打的时候，虽然它把它打细，但是你那个籽还是留在上面，所以它还是会有一点就是刺的感觉，所以要用过滤把它过滤掉。好，我们先稍微摆一下。摆盘，所有嘅青菜啊，嘅生菜，然后嘅紫高丽菜，全部嘅洗，全部都不用动哦，哈，放在中间。我们现在呢，就来做那个沙那个油醋酱。油醋酱呢，它里面就是有2种材料，一个就是橄榄油，最好是加那种粗榨的橄榄油，因为那个粗榨的它的是第一道萃取，所以它的味道会比较浓。然后再来是用那个陈年葡萄酒醋。哦，你也黑嘛个呀？对。陈年葡萄酒醋。对。好，它这个比例呢，大概是2比1或3比1都可以，可以再加一点盐巴。哦，加一些盐巴，提它的味是吗？对，然后胡椒。哦。就做的长米系列的黑胡椒粉哈。好，我们这个酱就已经做好了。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小番茄已经烤好了。哦，tomato 好嘞。好，110度大概烤15分钟，烤出来。哒啦，很香哦。你看个色，你看这个颜色好漂亮。上面弄一些柠檬皮。哦。接下来。要淋我们的酒醋酱。好。那我们的诺丽果酱呢？诺丽果酱，可以放在上面，也可以放在旁边。哦，给这一个最重要的搭配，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吗？薄荷叶。哎呦，头哈某共豆，所以这个薄荷叶，这是你自己家里种的吗？对，家里自己种的。哇，你带到2片来哦。就按你用剪刀，然后剪下来。剪一剪。差不多要几多片哦？这样子的话，大概差不多要10片的量。差不多10片哦，哈，好香哦！给它煎哦，那个薄荷的味道好香哦。这个沙拉就完成了。哦，库克松菜。哦，今天的沙拉
乡亲哦，做得来说咯，我先来替大家试看啊，看下样板。哎呀，我先试看啊，大家做得来啊，看下来啊，来哟来哟，你看下tomato。 芥末找着啦，叫 tomato 啊，有那个沙拉酱的味道。来，有时节就用这位创意，就只能改变食物本来的味道，变做甜美的种子。一下教大家用的做哦，努力过将两个姜下小皮切到一堆一堆的，攞水煮滚过后，用到果汁机底杯，滚落甜滋滋的膨糖搅拌匀，将老泡沥出来，就会好食的努力果酱。 俾到增加沙拉嘅香味，各位用老tomato俾到位切成塔，攞橄欖油，用於烤箱烤到脱水，前面攞水嘅材料擺盤，俾到位檸檬皮，淋油豉醬就完成嘞。哎，阿姐，冇浪費時間你啦，日日來去考考研啊！可可達人 Q 太公啲奶啊 ，Q 哎呦。 Q 太公，好啊！客家電視台，我先呐。跟人講啊，你係可可達人呢。也要種誒11年的。11年了呀，也沒外國的東西嘿，你用我台灣的屏東也有呢。就係裡面自家做出巧克力以後，也東西台灣人開始去注意啊啲東西啊。哦，嘅太公，今邊人啊來啊吼，就係想誒。 哪一系列嘅可可專去做好食的客家料理呢？嘅做得冇，幫我找一些專去。冇問題。冇問題哦。嘅你做得帶我去看冇？哦，可以啊。哦，行啊。也都有呀。啊？也都係。呀，就係。咁樣按照木瓜喏，紅色的木瓜，用按色幾？也萬色啊。也萬色。也能差不多有過期。 哦，有過哦，因為一台都差很長的，一堆8塊子多呀，裝太多人啦。哦，有看到冇人客啊，鄉親啊，看啊，一眼太可可吧？哦，種樣你都摘得嚟係冇？係，呀，筷子以為筷子熟。哦，我用嚟摘咯。呀，我哋用剪嚟哈。哦，用剪哦。剪嚟。幾日你剪得冇？我做得日做得幫我摘咯。也會還以為。 才差唔多1禮拜都可以摘，行到1禮拜這樣做得摘，行到1禮拜哦。佢做得摘嘅係哪位嘅咯？長期啦，長期都可以摘。哦，佢食要無強用嘅咧。如果轉到一種色嘅時候都可以摘。我來前記，哎呦，長期安尼。我哋用轉得嚟都可以轉下來。哦，轉下來就好嘅嚇。哦，轉得，轉得。好，我來轉，安尼。 當老葉放下來哈，哦，你看啊，很香哦，冇米湯啊，一打開來那麼有香。哦，一打開來啊，哈，我看唔出來講，像安尼摘地，還係安尼摘地，我樣會看佢鬆嘛。也實哈，我看，也實嘅時候兩個色冇同樣。係啊，兩個色。我老多像安尼色較醬，當做得醬咩？唔前也多也色唔前，要轉到像樣種色嘅時候，能熟。哦，安尼色醬熟嘅哈，係哦，佢安尼一點冇辣哦，還有雜過誒，係有冇啊？係有啊，係有哦，佢來情況啊，嚟位咯，哦，像安尼做得冇？佢粒比唔前，佢係做唔得。唔多錢，哦，後背嘅。哦，你也做得，哦，係哦吼，哦，你也做摘得咧，跟我來摘了。可可樹係熱帶嘅常綠植物，多數未適合喺少溫度嘅台灣南部來種。喺個冇詳細看，係正見會老可可果當做嘅木瓜呢。睇有啲3天年前，馬雅人就開始種可可樹，後面流傳到墨西哥，而作為黃色專門食嘅小嘅飲料，按做 chocolate 就係烤起嚟嘅由來啦。泡可來嘅可可會上到樣嘅呢？睇個，一下喏，我用嚟打開。呀，我哋用鐵錘喺度，我冇用刀破嘅。用鐵錘。用鐵錘。哦。要鐵錘用按錯，要用你先示範一下。腳可先烤起來。哦，幫啊！個很簡單的事情。
豆腐来去混。哦，等下，呀，这种也底杯度呀，就迄可可豆呀就拿出来，哎，然后呢，种子要将伊拿出来哈，然后呢，将它打开来。给你讲呀，安尼要色的。是的，好吃的。好色？挺好吃的。做得色哦。给来吃看呐。做得好。嗯。酸酸又甜甜，当中有凤梨，又有芒果，又有其他种呢，百香果啊，很多。不多的水果粉。哎呦，水内面当中嘅山竹系嘛，好深呢。嗰種嘅地杯度全部就安尼，我攞佢切出來哈。鹽都對，鹽都變在行啦。哦。嗰種安尼啊，吼，而家嘅品種當多嚇。有紅色的，有黃色的，啊紅嘅這種有中央冇中央，黃嘅這種有冇的冇中央嘅，啊，紅嘅兩對啊冇中央品種。有幾多種啊？我有三個品種嘅。有3個品種哦。哦，幾好啊，幾唔似哦，幾壓力大。很像你教養誒，像打地鼠有沒有？預備 ，Go！ 對可可果變做烤起嚟，一個過程十分嘅複雜，佢會愛先經過發酵、脫殼、洗澡過後，接下來還要配過糯米麵，就會變做當隻款度嘅烤起嚟。最重要嘅係經過溫度溶解、高溫嘅調溫過程，本蛋蒙蒙嘅烤起嚟，甜甜變到甜辣辣嘅。咁到木嘅成型過後，就會變做人生人我腦嘅烤起嚟嚟，任務達成了。可駕到來咧，看，呀，就會馬該你點哦，你知道這是什麼嗎？可可啊。可可對，可可就會做個巧克力嘅最主要的東西。原料。對，其實老可可老跟咖啡豆，我老是傻分不清楚，我一直以為他們是同一種東西，演到係某 Q 用的東西，所以這個巧克力磚哈，我們那個小姐她說這是100%的純度哦。哦，那一定非常苦。不一定非常苦哈。对对对。哎，抽啊！那今天威廉師傅是呀，巧克力磚你拿到，你都做嘛該啊？把它做個就是一個西山椰甜點，叫龍岩巧克力。用啱烤起嚟用嘅材料當簡單，因此要準備調溫好嘅70%嘅烤起嚟，無鹽嫩油、卵黃6粒、全卵6粒。色砂糖、老大豆麵粉就做得嚟。要注意嘅係，各項嘅劑量要十分嘅精準，係冇倒位失敗喲。好，我們先把可可切一切稱重。哦。大概要切284公克。要這麼精準哦。對，做甜點最重要就是數據。哦。我要大聲的吶喊。威廉王子，我愛你，好好吃哦。用80cc公克，要這麼精準哦。對，做甜點最重要就是數據，然後300多公克的奶油混合在一起哦，然後用隔水加熱哦，唔係直接用火啊，你來煮哦？不是，一定要隔水加熱。一定要隔水加熱。那因為如果你怕它的溫度下太高，而且巧克力絕對不可以煮沸，煮沸的話，那個整個就會溶，就是它會有沒辦法再凝固起來，是嗎？對。然後那個巧克力的話，大概可能就是調溫在差不多在40至45度中間。那還是我來繼續攪拌，然後師傅可以繼續進行下一個步驟。好，接下來呢，我們就是要打全蛋跟蛋黃6顆。哦，然後就亂哦，要顯粥。那這也是等一下我們的
巧克力的主体是吗？对。6颗蛋跟6颗蛋黄，好，已经下来。然后我们先把它稍微打散，然后加300公克的糖。哦，你下个卵啊吼，劲打，个糖啊就劲压进去，差不多你讲300公克。300公克细砂糖哦。哎，拍糖。要把它打到完全融合，就是不能有糖的颗粒。哦。搅拌的时候，旁边再稍微刮一下，看一下旁边有没有就是细砂糖的颗粒产生。那没有的话，代表其实它已经慢慢都有打散了。对，已经融合了。接下来呢，我们把巧克力放过来。哦，然后倒了两哈。哦，这2种要开始混合。对，我要混合。调下盐打个卵啊，还有个砂糖哈，放开。哦，所以有的东西就慢慢哈，天天的倒入去，然后给拉放下。威廉师傅是，跟阿看安尼拉吼，伊方向哦一样么？要空宽么？不用。哦，不是，搅散就好了。哦，搅散就做对嘞。倒面粉，我帮你倒。慢慢的。我可以用汤匙。可以。你也知道我出手出脚的，实在很怕坏事。好，接下来就是过筛。为什么要过筛这面粉啊？我怕有些就是比较粗的颗粒的面粉会影响到巧克力慕斯的口感。含爱嘿？全部。哦，全部啊。哎，160公克的低筋面粉。160公克的低筋面粉。那像人家用那些低筋面粉嘛，都得用高筋吗？或中筋？哦，不行。又不是做馒头。那就唔敌咩？我们这是给新手实习的课程。OK。好。哎，第二垃圾袋。这个是挤花袋，抛弃式的挤花袋。挤花袋哦。对。给我老给俩巧克力种进去。来，帮我倒一下。哦。我倒了。哎，倒。再来。听呢。啊，它如果有一个缺口的话，会比较好倒哈。这样呢，然后要挤到哪里呢？挤到那个这个吗？模子里面。模子里。哦，用哪个盘呢？但是我们先稍微让它冰一下。哦，这还要先冰过。冰一下的话呢，它烤起来的口感会更好。小梦小姐，拜托，这袋很重要哦。要它烤盘，然后我们下面垫一个烤盘子，有这个烤膜，但是我们要先做一个动作，就是抹油刷这个奶油，啦，刷过之后，这样不会黏的呢。然后单糖。哦，做嘛你没太甜的？不会。哦，那这是什么作用呢？等一下我们取模的时候会比较好取。哦，真的啊？对。哦，这算是一个小秘诀吗？对，小撇步啦哈，涂模子。然后等一下就是那个巧克力的那个烤出来的，对不对？它外面就裹一层少许的糖。哦，那像这样烤箱呢，大概要先预热吗？对，我已经先预热，大概差不多200度。哦，200度。200度。像安尼做安尼东西吼，很容易又懂简单。你要做的吼，老布卡就是妈妈啊跟小朋友一起亲子互动哦，这个时候应该是很适合。好，我们就直接呢，就把巧克力慕斯灌在模子里面，灌这模子呢大概7分满就好了，就不要太多。像呀挤花器吼，迄枚 M 卡没做的用个小的那种环保纸袋。一样也可以，也是可以用啊哈。不卡就有的东西就做得来做。哦，差不多7分。OK， 我们就把它放到烤箱里面，已经先预热了200度。200度哈，上下啦哈。对，上下火。这差不多要几久的呢？这种烤箱的话，应该差不多需要10分钟的时间。哦，10分钟哦。对。时间到，就好哎！哦，发到很香哦。
哒哒。哦，小心小心。试一下。哇，像安尼好像哦，你要准备还嘛个刮刀哦，还是这是什么刀？这个小刀稍微给它刮一下。旁边先刮刮嘞哈，把它刮起来。哇，旁边那个沙塔都有一点那个焦糖的感觉，慢慢就越来越容易了哈。然后最后上面撒一些糖粉。哇！我们这个烤好的巧克力熔岩蛋糕，稍微用一些薄荷叶给它做一点装饰。哦，那给还有纯给巧克力做的下丝哦，写一些字。哦，按嘞就好哎。这样就可以了。哦，做好嘞，来看下库克上菜。哎，师傅，给你继续啊，唔好喊，唔怕，我来说看。OK。哎，有准备好哎。哇，有看到吗？我要大声的呐喊。好吃吗？威廉王子，我爱你，好好吃哦！乡亲准备了哟，好食了，哥哥哦，是点心嘛，来，哎呦，妹呐，先试看呐，好食张来讲哦哈，张讲看呐，看食到样板，好食么？我唔要听硬啦吼，杜红看阿婆就讲好食，安尼好食么？好吃，喊好食么？慢点，给慢点厉害。师傅啊，大家喊好哦吼。大家来吃做看啦哦，先捞烤起的砖切到绵绵，跟到包个度后，捞奶油搁下隔水加热，记得温度做唔得超过40度，系冇会出火来咯。接下来捞卵黄全卵搅拌匀，先搅进落面粉，各位捞搅好嘅面粉糊，落面烤起的种地杯，等5分钟过后，就做嚟放到冇嘅地杯去烤，等到几轮搅碰起来过后，再俾这位糖粉，做嘅一项幸福嘅甜点了。其实简单嘅食材，搭配这位烤时，就做得调出无香嘅料理哟。不过乡亲朋友，唔定要注意哦，冇听错库克春茶，下礼拜就会到nhà嘅钟头上菜了。你看乡亲就吃到安好，你看给阿婆给吃到给牙齿哦，全部都口口给巧克力。你看到他们每个人都臭皮皮。哦，这是不是师傅最开心的事？这是最开心的一件事情。啊，给威廉师傅。给你吃到来到客家庄啊吼，做菜，关系某习惯吗？在客家庄煮菜还不错，这个体验还蛮棒。体验很棒哈，那要不要继续下去啊？继续嘛 OK， 没问题。OK， 那 Give me five， 耶！我们往下一个客家庄出发喽！